家春节好。虽然我已经房车旅居了四五年了，但是这一次是我第一次在房车里过春节。过年前好朋友给写了个福字，挂在车上一下就有了年的味道。大年夜是在营地跟一位车友一起过的。大年初一的早上，阳光灿烂，是个好天气。按照我们老家的习俗，初一的早上是要吃饺子的，所以我一早起来就又给自己和巧克宝宝包了一顿饺子。我的饺子是白菜猪肉馅儿的，巧克宝宝的饺子是小油菜猪肉馅儿的，没有加任何调味料。大年初一的饺子包好了，大的是我的，小的是巧克宝宝的。宝宝也有饺子哦，宝宝跟妈妈一起吃饺子哦。好了，大年初一的饺子，来，宝宝，这个是你的，妈妈看看烫不烫啊？嗯，不烫了，来。豆子，给亮亮，亮亮再吃，吃吧，吃吧，吃吧，豆子买下个来，可以了，不烫了，你就拿这个盘子直接吃吧，但是要在桌子上吃啊，不许拿下去啊。对了，就在盘子里吃啊。妈妈给擦擦嘴啊，脏了嘴巴，擦擦嘴巴，no， 你已经吃过你的了，这是妈妈的，好吃，煎饺子好香哦。祝愿大家兔年吉祥，一切如意，祝愿所有的车友们旅途平安，生活更精彩。